的，不想要去就是看表演吃练习的话，只想玩景区，你们可以提前买1号链接。1号链接呢是我们这边给到大家的一个门票加交通票来的，它给到你们大家的一个价格呢是比你们过来要便宜10米的一个价格，然后你们买了明天过来都能用。它这个要提前买的，当天买不能用1号啊，当天买的话要买19号链接。然后我们免门票的宝宝，如果说你们是免门票，只想要简单闻一下景点的，那么免门票的话，交通不能免，要买一个3号链接啊。这边要数码的买哪个链接呢？多减一点，你要不要看表演的呀？你是几号过来？要不要看表演？如果你要看表演，看石海长歌表演的，如果你是要明天后天来的看表演的话，你们属马的可以买一个7号链接，交通的话就买3号。那么如果说你是7号链接石海长歌表演，我是比较推荐的，因为我们明天4号和后天5号呢，我们这边的一个就是那个逍遥宴的话已经约满了。你们要6号来的话呢，大家如果是要来，你们是免门票的朋友们可以买一张3号的交通加我们16号，因为16号呢是花一个逍遥宴的费用，可以晚上免费观看石海长歌，知道吧？我们7岁的不用买门票，交通票的话是交通票可以买之后呢，到溶洞里面坐游船，然后呢交通票的话我们还有一个大巴车，大巴车的话呢，你们可以到时候出来以后从我们的洞门口呢坐到你们来的地方，它是洞门口是前洞和后洞这段距离是大巴车，然后呢我们还有一个是那个就是观光车，是景区里面的观光车，可以把你们送到每一个景点去打卡的，懂了吗？这是我们的交通啊。儿童免交通吗？只有1米1米2，只有1米2和1米2以下是免交通的。交通票如果说1米2以上要单独买，要买3号链接。成人看石海长歌买，今天你买吗？今天你有没有预约到呢？冰冰儿，你没有预约到就买不了了，因为石海长歌我们和宵夜要提前1天去预约。那个石海长歌的话，你今天来的话，你没有预约到位置的就没办法去买，你买到你都预约不到位置的啊，它只能够提前1天去预约一下。然后坐游船的票在3号吗？你们买了只要有交通的坐游船都能去坐的，那个游船的话是在我们的一个溶洞里面，你们买了交通的3号都能去坐游船的啊。然后孩子老人吃逍遥宴的看石海长歌是不是买4号最划算？但是那个逍遥宴的话4号和5号这2天没有了呀，明天后天逍遥宴没有了，预约满了。你是几号过来？那个那个就是橙色爆米花，你几号过来？如果你6号过来的话，我们比如说我们要6号来，你们5号来的话可以5号看石海长歌表演，6号呢吃宵夜也行。5号过来吗？5号的话呢，你就先白天转景区，晚上看石海长歌表演，然后6号去预约6号的一个就是宵夜就可以了啊。12岁免门票宝宝免门票，但交通票3号不能免的，然后逍遥宴和石海长歌咱们也是不能免的。预约了吗？你预约了的话可以的，冰冰儿，你预约的话你就石海长歌买7号链接，你预约到位置了买7号链接就可以了。然后您可以白天过来免费玩景点啊，免费逛景区，然后呢晚上7点半检票入场，然后呢8点到9点的一个表演的时间，然后9点钟过后呢还有篝火晚会。你明天呢鱼子明天来吗？明天来的话建议你们买7号，要交通票再叠加一个3号链接。我们明天来的后天来的都去买7号的买那个石海长歌哟，石海长歌，然后它有一张免费的是门票给大家。那个喵喵，你们是不是7岁？是不是买一张成人的门票，两交通票？然后呢，如果要玩2天的话，买4张交通啊。对，是的。你跟孩子如果1大1小的，你们买一张成人票，孩子免门票的。那么我们的交通的话，孩子不能免，就要买那个什么，你要玩的话呢，就是你要玩2天。我们如果说景区的话，你要玩2天的话，门票可以用2天，但是呢，交通你们第2天还是要还要去单独去购买的。你就是先买那个你就是先买一个交通，买了之后呢，你要第2天玩，我们在头1天再来买那个交通就可以了。石海长歌预约了，买几号链接买7号宝宝，买7号链接啊，7号链接。今天的逍遥宴和长歌有啊，但是你们没有预约到的话是没办法过来的啊，要预约。今天来吗？肉丸儿，今天你要来，今天的话石海长歌和宵夜要预约了才有位置的。你要今天来的话呢，石海长歌逍遥宴你们要预约了才能买票。石海长歌逍遥宴的话呢，就是在16号链接买宵夜免费观看石海长歌，但是你没有预约到是没办法过来的。5点半就完了吗？9点到5点是我们景区的营业时间。堵车不？你导航好堵车不？这边的话可能这2天有点堵吧，还好吧。这2天就是车有点多。量了一下，5号中午到，6号晚上走是吧？不要宵夜哦，你只要石海长歌吗？素衣3拌嘴。你只要石海长歌，然后呢要剧本游、户外游是吧？那这样子我跟你说怎么去买啊？小朋友的话是免门票的，然后呢你们要石海长歌这样子去拍。先跟你讲一下买户外的话在直播间去买那个买6号链接，买6号链接。6号链接的话呢买户外的，然后呢就说你的户外的可以给你的孩子去玩，
然后呢，户外的可以孩子玩。如果说你们大人跟小孩要同时一起去玩户外，小朋友就到了那个地方再单独去买户外，因为小朋友在直播间买不到单独的户外的，知道吧？他有些限的身高年龄，这个懂了吗？年龄知道吧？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户外的，然后剧本游的话再去单独给他补一张我们的一个13号链接啊。剧本游你们给他去就是补一个我们的一个13号链接，13号链接呢是我们一个剧本游，然后单独去补一个剧本游呢是早上的9点到下午的一个3点半的一个时间，这个是我们这边的一个剧本游的一个时间。那么如果是说你们大家门票，然后你们大家看石海长歌就去。不要宵夜宴的话，你们就买那个石海长歌，再买一个7号，就大人买6号加我们的一个13号，再加我们7号链接石海长歌。石海长歌可能你们看到有，然后呢，我们5号玩这个景点，然后呢晚上去看石海长歌的表演，然后你6号的中午预约我们6号中午的一个宵夜宴，预约中午的一个宵夜宴也行啊，吃了然后我们下午就可以走了。明天价格多少呢？都是直播间这个价格，现在做活动的价格。什么要预约呢？我们的石海长歌宵夜都要预约的啊！小孩、老人，你们要去买那个石海长歌都要买7号。石海长歌呢，只有1米以下是免费的，在我们7号链接。60岁以上的不用买那个就是门票宝宝，60岁的是我们这边的一个60和65岁以上的宝宝，我们是平常时间买60岁都是免费。然后法定节日的话，只有65岁以上免门票。然后你们要免门票的老人家的话，就买交通票就可以了。如果要看石海长歌的话呢，就单独买一张7号就可以了啊。今天几号呢？来，今天你们要来的话呢，大人你要玩，你要今天来，你要逛这个景区的话，大人买19号，小朋友买3号链接的交通票就可以了。小朋友是免门票的。只玩1天的话呢，不看那个宵夜和怎么买。来，这个眉山的这个于老师，你们只玩1天的话，不看表演和不吃宵夜的，我们就大人买1号，小朋友免门票，买一张3号的交通票就可以了。不是一票通玩吗？它有些项目不是说我们没有所有项目都是一个链接的，没有的，你们有些项目要单独去买票的。它有些的话项目它套餐里面有些没有包含，比如说4号它没有包含户外的呀。在哪里预约呢？在绿色软件微叉上面预约啊，在微叉上面去，就是在我们的微叉上面去搜索那个小某旭上面搜索逍遥宴或石海长歌去预约就可以了。逍遥宴和石海长歌是不是买4号链接？对，买4号橙色爆米花，但是4号链接的话，逍遥宴只能预约6号的哟。我们的石海长歌你可以预约5号的。小孩和老人交通半票吗？不是半票，都是一个价格。小孩、老人交通都是3号40一个价格，它是一个交通票是40。然后你过来买是45，门票是80啊。门票的话，小孩、老人你们现在过是免门票的。户外项目没有单项，只有8项全买吗？对，你要单独去买的话，要到那个项目的那个户外的基地去单独购买就可以了。你玩什么买什么就行了啊。4号链接，如果说明天去怎么预约呢？4号链接你明天来的话没有逍遥宴呐，你明天来的话没有，明天后天逍遥宴都约满了没有啦，你不能玩逍遥宴呐，只有6号有逍遥宴。你要明天来的话，我建议你要不然你又玩那个7号链接，买7号的石海长歌可以的，石海长歌明天有位置，然后呢可以免费白天免费逛景区。然后剧本游的话没有的，你们小孩、大人、老人都能玩剧本游，它是一个轻度游。然后我们大家是玩剧本游的话，那个是早上9点到下午的3点半，免费的买3号吗？对，3号的交通不能免的啊。今天买了1号链接，明天可以来，可以的。你今天买了，明天就能玩。那个1号的话，今天买了，明天就能玩。交通小孩的话是1.2米以下的，是可以免费的。不是，去溶洞那个月影悠然，你们要去溶洞的话，就只要买了大景区这个景区的大门票，只要买了门票都能到溶洞里面去。然后我们那个什么那个石海长歌和我们的逍遥宴的话是逍遥宴在石海的那个溶洞的门口，石海长歌在我们现在这个石海永动的旁边。小孩属马的和对都是免门票。然后呢刷身份证，你们带身份证来到门口去。领取免费的票，然后我们直接过去就可以了。3岁小孩办公室单独买的，要的只有1.2米以下不是免费的宝宝，1.2米以下才是免那个就是交通票。我们达到了1.2米都要买交通票的。7号只能拍2份吗？我看一下还有没有库存哈。7号链你们稍等我一下，我看还有没有库存。哦，7号我给你们加点库存。7号链稍等一下，我给你加库存啊。7号链接要买的宝宝抓紧时间去购买哈，给你们加好库存了哟。7号链接是石海长歌，然后呢买了白天可以免费就是去逛一下我们的一个景区呢。溶洞单独买吗？你们买了大景区的门票，只要买了门票，它都能够去溶洞，或者你们是免费的人群，我们免费的免门票的也能够去溶洞，它只要有门票都能去溶洞的啊。
一大一小买1+3吗？对，可以的，喵喵可以的。你们大人买1号链接，小朋友买3号，因为小孩他是免门票的，知道吗？石海长歌能不能一个人买5张？要分开买，我们要实名制的。你要去给谁买的话呢，就要用谁的身份证号码下单，明白了吗？65岁以上的买什么票？不看表演和吃饭，就只逛景区吗？65岁，如果说他只逛景区的话，我建议你买一个交通票，就不用买其他票了，因为你不看表演不吃饭的，那么这个景区的话呢，它是就是免费的嘛，免费不用给他买门票。然后呢，你给他买一个交通，为什么？因为老年人年纪比较大，你走完的话，全部逛完要4个多小时，就我们普通正常的速度嘛，4个多小时，4个小时左右。你如果说你是全程走路的话，老人家肯定有点累，所以说呢，你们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什么，65岁的话，你可以买一个交通，买个3号就可以了，免费入园逛景点的啊。学生买什么票呢？学生不能学生免门票，但是交通票3号不能免哦。或者是你们要玩户外项目的，到了户外的基地去单独购买就可以了。要看石海长歌表演的话，也要单独去买，在7号链接啊。我们明天后天的逍遥夜已预约满了，1米的小男孩不用买聊天票啊。什么聊天票啊？那笑你，学生不用买门票。你们有身份证的话，直接带过来到门口去领取免费的票啊。7号是因为点的人太多，但是有些人能买到呀，你们就换网络嘛。可是你的网络问题就是他那个什么7号链接点的人太多了，所以说他网络卡顿，你们可以换网络，切换网络再来买。未成年人买票呢？未成年人买票的话，免门票，小学、初中、高中、幼儿园的那个小朋友，或是你们是老师的话，我们这边的话呢，都是可以免到这边的一个就是当月的一个门票的，这个呀都是免门票。交通票3号不能免哦，门票不用预约。老年人法定节假日是满了65岁以上才能免，平常时间满60岁都能免的。大学生的话，门票带你的学生证，或者说我们的一个带你的学生证，或者说带我们这边的一个就是学信网过来。可以学生到门口买一个半门票，就是试试一个价格，门票不用预约。石海长歌你们要5个人的票，就要5张身份证号码来拍，一张的去购买啊。老年人都是免费的呢，满了60岁平常来都是能免费的。那么法定节假日的话呢，比如说清明节当天只能满了65岁免费。宜宾的本地的你们平常时间是10块钱的一个价格一个门票，其他的费用是正常的一个价格，就其他都是正常买。那么如果说法定节假日当天来的话，就正常的一个门票价格，没有优惠。糊涂赌交通票为什么让你们去买呢？因为交通票你们买了之后，可以到我们的溶洞里面去做一下游船，你们可以去溶洞坐游船。然后呢，景区的有观光车可以把你们快速的送到每一个景点去打卡，这样子比较轻松。还有呢，你们出来以后，溶洞的门口那个地方，洞门口的话可以坐大巴车，然后再返回来。可以坐我们的一个大巴车站返回来啊，返回来来到你们来的地方。如果你们是自驾游的，导航到我们的后山门口，然后去完了从溶洞前山出来的话，到时候你们需要去坐大巴车再返回到我们的这个后山呀。因为它前洞后洞的话呢，隔了有5公里。能带狗狗吗？可以带，但是呢不能坐交通车，宝宝。我们的交通票不是必须买，可以自愿买的。这个呢能带狗狗过来，但是呢不能够坐交通车，你只能够自己牵着，带着牵引绳来把它牵住，然后呢只能走路，全程走路玩，懂了没有？对，我们是天然形成的，这是一个地质奇观，是大正的一个鬼斧神工啊！大正鬼斧神工是自然形成的一个，这个是我们的石海涌浪，这个地方是石海涌浪，它就像是我们的像锯齿般的一个石崖，像凝固的海浪一样。据说呢，这里是我们远古时代的一个，就是一个我们是远古时代一个海洋的一个遗迹啊。交通票包含哪一些？交通票的话，包含到景区里面的小的观光车，把你们送到每一个景点下车的。然后呢，还包含到我们这边有一个溶洞里面的游船，加上这边呢还有一个呢是我们这边的一个，就是看完之后从洞门口坐大巴车再返回到你们来的地方的。不到1米2的宝宝不用买门票，不用买交通票，但是你们要去看石海长歌表演的话呢，要单独去买一张7号链接。自驾游停车导航到新闻石海动香旅游区，你直接搜索新闻石海，它又会出来很多地方，你就去导航到新闻石海动香旅游区有一个南门停车场就可以了啊。这个地方我们从后山开始玩，更轻松一些。自驾带孩子直接去哪里呢？直接导航到我刚刚说的位置，导航到我们的动香旅游区的南门停车场，然后从后山开始玩，最后从溶洞出来坐大巴车再返回来就可以了。老年人免观光车吗？老年人要买的3号链接正常买。高中生免门票，免票呢免的都是门票，我们不能够去免到其他的票，只能免门票。然后交通票多高不用去买呢？交通票的话是1米2以下的，1米2的都不用去买交通票的。常龄的学生免门票吗？免门票，宝宝。我们是全国各地的小学、初中、高中生
幼儿园的宝宝都是能够去免到我们这边的一个门票来的啊。然后呢，属马的也是免门票的，四川的学生对全国各地的，不管你是哪个地方的，我们免的是门票，不能够免那个交通票啊，只能免门票。免的是门票，不能免交通，不能免其他的。你们有没有哪里预约长歌呢？在我们的小什么序、小某序上面预约，点开绿色软件，然后呢去点击那个小某序，好吧？去预约我们这边一个石海长歌。然后1号那天等我一下，给你们加库存啊，给你们加库存。好了，给你们加好了，给你们加好库存了，朋友们。你们大家要买门票的朋友们，糟了，没听清。我再给你讲一下，点开你的绿色软件聊天，每天用的微差，往下拉到那个主页有一个小某序，去搜索石海长歌，预约你要来的时间就可以了。你们没有去预约到的话是没有办法过来的。石海长歌单独买石海长歌去买一下7号链接。我们明天后天要来的话呢，去预约我们的买石海长歌，因为明天后天逍遥宴的话呢已经约满了。属马的怎么购票呢？那个乐玩总动员，属马的如果说你只是要单纯的去玩景点的话呢，属马的免门票，就单独买一张3号的交通票就可以了。如果说属马的宝宝你要过来去玩的话呢，它有一个户外的项目啊，你们要是免门票的话呢，户外项目单独去买。还有呢，石海长歌和宵夜我们要单独购买的，它是不能免的，免的只是门票。你要过去吗？学生要付门票不？学生不用买门票。我们这边有逍遥宴，还有我们的石海长歌，还有户外的项目，还有剧本游。你们是想要玩哪些项目？你们跟我说一下。3岁的石海长歌，如果说身高达到了1.2米，达到了1米的话，就要买那个3岁的宝宝。如果说是1米或者说1米以下的话，我们是免费的那个石海长歌宵夜。听到了没有，宝宝？那个笑脸小朋友，如果说他是那个1米的，或者说1米以下，他就不用去买那个石海长歌。满了1米以上的，超过1米了，他要去买了。就在哪里吗？在哪里预约呢？不是啊，我跟你们说了，哎呀，绿色软件，你们不知道绿色，每天都在用的绿色软件，这个聊天的微差呀，你们往上面拉，这个地方，这2个字认不认识啊？这2个地方，然后往下面拉，这里有一个搜索，点开搜索，这个地方去预约小某序啊，因为我不跟你讲要违规，然后呢，点开这个小某序里面去预约我们的逍遥宴石海长歌，点开之后。然后去对应的石海长歌宵夜预约就可以了呀。微差你们不知道是哪里吗？什么抖音啊？微差预约。小孩和老人的话免门票，对的啊。满了60岁的老人家平常是免门票的，但是法定节假日的当天呢，咱们是满了65岁才能免。你们法定节假日当天来的话是60到64岁买一个半门票，到门口去买。退役军人免门票，对的。4号那天没有了吗？好的，马上你们上一点4号啊，稍等一下。4号链接，等我一下，给你上一下4号链接。没说完嘞，怎么走？来，给你们加好了啊，加好了，你们去看一下。狗狗能进来，但是你要带牵引绳，然后呢不能坐公共交通。买不了1号吗？买不了吗？怎么买不了呢？1号链接可以买呀，1号链接有的，1号链接有的，1号链接咱们是有库存的，你们可以去下单。属马的只能免门票，来4月1号到4月30号，全国各地的中学、小学、高中以及幼儿园的宝宝免门票，老师这个月也能免门票。属马的、姓马的，今年来都能免门票。残疾人、军人，还有我们这边满的60岁老人家平假期也能免门票。法定节假日呢，就只有65岁及以上的老人家才能免门票的啊。这些免票的通通免的都是我们的门票哦。逍遥宴、石海长歌和里面的项目是要单独分开去购票的。然后我们这边的话，学生票嘛，你要去买石海长歌或者宵夜的话，学生大人不是一个价格呀。他那个学生的话，你要玩户外项目的话，就到时候过去到那边单独去购买。我们的没有学生票的，只能学生免门票。好停车可以的，罗非鱼好停车。这2天人都比较多，建议你们，如果说你们是明天来、后天来的宝宝，因为明天4号、后天5号、4号、5号的逍遥宴已经约满了，
这个逍遥宴和石海长歌票单独要提前去预约的，你没有预约到的话呢是没有办法过来的哈。咱们要先预约位置再买票，然后呢你预约到了我们这个什么，你如果说预约到了我们逍遥宴或石海长歌的，明天后天来没有预约到的话呢，你就买那个什么，我建议你们要来玩带孩子来玩的，可以买石海长歌我们的7号链接，你们白天免费逛景区，因为买了7号链接石海长可以免费的逛景区，就不用再单独去买我们的门票了。然后呢，免费的小朋友一样的，你们要石海长歌也去买7号链接，因为我们的石海长歌7号呢只收取了一个什么石海长歌一个费用，然后我们的门票呢是免费的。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呢，买了7号链接呢，白天逛景区，晚上呢过来去看石海长歌的表演，还有篝火晚会，还有打铁花之类的。还有呢，你们大家买了之后呢，交通票的话3号单独去买一个啊，单独买一个3号链接交通票。买了交通票呢，可以去我们的容诺里面去坐游船，一个成人一个高中一个退役怎么买的？你几号过来？84858，这个宝宝你几号过来给我说一下。学生买交通要买的哈，买3号链接，只能买一个吗？不是只能买一个，我们是一个账号可以买5个人的票，一张身份证一个链接买单。你要帮别人买的话呢，你要把你的买了一单一单的拍，帮别人去买要用别人的身份证号码去下单，懂这意思了吗？免票的里面的项目要买的，对，免的只是门票，我们里面项目要单独给你的。逍遥宴的话呢，是在我们的一年容诺的门口吃盛宴，吃一场宴席，然后与仙共返，我们的去看歌舞的一个表演，吃宴席的。学生不用买门票，对，不买交通的话，景区走路的话，你让全程转完可能要4个小时吧。你坐交通车的话，就说景区里面有那个有那个观光车，它可以把你们送到每一个打卡的点位去打卡，这样子更省时省力一下，给你们节省了更多的时间。5号来是不是？5号来吗？你5号来的话，你要不然5号来，6号再回去，你看一下。或者说你5号来，如果说你5号来，你当天要回去的话，你要不然就买7号链接。你买7号链接，你或者说5号来，你要是当天要回去，你又玩一天的话，你可以买7号链接。买7号链接，我们这个呢是有一张免费的门票，它只收取了那个石海长歌的票，然后呢有一张免费的门票，石海门票给你们大家，白天免费逛景区，晚上呢看石海长歌的一个表演。然后呢这边的话就说大人小孩都买7号链接，交通票的话大家可以买一个3号链接啊。哪边是游客中心进景区？这个房子的后面。哪个是吧？房子那个后面。不用。学生不用买门票，对的啊。交通也不要买嘛，我建议的话带孩子带老人家的话建议买个交通，因为景区的话它这边景区比较大嘛，然后呢我们如果说大家去玩的话，你们想要轻松一些，想要去到容诺里面坐游船，我们可以去买一下我们的交通的话还有观光车可以把你们送到每一个点位去打卡的啊。石海长歌和逍遥宴要提前预约，还有中度游要提前预约。我们这边的话，其他是不用门票不用提前预约的。小孩买石海长歌，如果说身高达到1米的石海长歌，小朋友也要买7号链接的。7号链接你们不要看它里面有一张门票，它其实只收取了石海长歌的费用，然后可以免费的逛景点的，包括你们要买票或者说免门票的都去买石海长歌，买7号。这边你也是5号来是吧？123。如果说大家是想要5号来，这边的逍遥宴的话呢没有了，你们可以去买7号链接石海长歌，白天逛景区，晚上看我们的表演。或者说你们要5号，你们或者说可以买一个5号，买一个4号链接。4号链接的话呢，它有逍遥宴和石海长歌，还有景区的门票和交通票。那么我们这个4号的话，你可以预约5号的逍遥宴，预约5号的一个石海长歌，然后呢预约6号的一个逍遥宴也可以的啊。4号链接的话呢，有逍遥宴、石海长歌加我们的门票、交通一起的，这个票呢更划算。如果你是想要去买4号链接的话呢，4号链接你们买了之后，可以去预约我们这边的一个就是5号的一个石海长歌，然后6号再来玩我们的逍遥宴也是可以的，它可以分成2天玩啊。我们门票的话呢，也可以用2天，但是容诺只能进1次。对，石海长歌只有晚上才有，石海长歌是晚上的7点半检票入场到我们的8点到9点的一个演出。新闻高铁站到景区的话，坐大巴车上来，对，40分钟的样子到了。小孩不能免交通，1.2米和1.2米以下，咱们才是免那个交通票，超过1.2米都要正常去买交通的。2小5才是几号过来呢？2个大人3个小孩玩怎么买？你们如果说想要明天来后天来的朋友们，明天后天来的我们逍遥宴没有那个票，没有位置，预约不了了。你们要明天来后天来的，你们就去预约我们的一个买7号链接，预约石海长歌。买7号链接，白天免费逛景区，晚上呢可以到这边来看我们的演出、看表演的啊。如果你们是想要看那个逍遥宴的话呢，逍遥宴的话，品逍遥宴只有那个什么，只有我们的一个就是6号才能预约了，只有4月6号才有了，158，哪里呀？哪里158赠送逍遥宴和石海长歌呀？你说哪个链接啊？那个青柠，你说几号链接？
你说是158的是哪个链接啊？没有158的票呀，宝宝，我们没有158的票呀。门票加交通吧，这个你们要花多长时间呢？可能3、4个小时的样子吧，3、4个小时。石海长歌是以我们这边的石海涌浪为背景，一个地质奇观为背景。晚上呢，靠我们的灯光，就是一个灯光，就是晚上是一个什么？一个灯光式的一个表演，一个沉浸式的演出，来演绎讲述我们的博人的一个史诗啊，解密玄关民族生死观的一个博人的一个史诗。然后呢，我们这边的话，晚上还有打铁花。你们2个人的时间，你们不是喜欢爬石头吗？那肯定，待会儿还要上去才能。不要爬到太危险的地方了。我们这边石海长歌晚上有打铁花，还有烟花秀的环节，还有这边呢还有一个什么？还有我们这边的一个就是打铁花，还有一个是篝火晚会。篝火晚会啊，篝火晚会的话呢，我们是今年央视春晚的一个就是取景处，晚上可以玩篝火晚会。那个石海长歌晚上的表演是相当丰富的。对，4月1号到4月30号不是所有人都免费啊，4月1号到4月30号。全国各地的中小学生以及我们这边的一个幼儿园的宝宝和我们的一个老师们，当月过来都是免门票。前些天买成88，现在149了，哪一个？149？你是说石海长歌吗？它现在的价格就什么价格？前几天的话是我们的一个大场活动，可能给你们秒的那个什么那个活动票。石海长歌和宵夜要提前去预约。石海长歌看你们自己，有普通区和我们的 VIP 区。VIP 区的话就在楼上。在我们的在那个什么，在楼上看的会更加直观一些啊。交通票小朋友只有1.2米和1.2米以下交通票才能够免到的。好，不要往那边走了。没带身份证的话可以吗？可以用你们订单过来核销。308含宵夜套餐5岁也是全票吗？不是那个 HALI 这个宵夜的话，你们308的话，建议你们就说你们可以就是它是有宵夜和石海长歌在里面。但是呢，我们的宵夜呢，4号、5号，明天、后天已经没有了，只有6号的日期还有。你如果说你要来，你可以5号看我们的一个石海长歌表演，白天逛景区，然后呢，我们第2天6号去吃我们的宵夜。他那个5岁宝宝不要买我们的一个4号链接，5岁的孩子因为是免门票的，其实5岁宝宝不用去买那个4号链接，你大人买的4号链接，小朋友的话就买3+16就可以了。它是免门票，就买一张交通票加我们这边的一个就是买交通票加我们这边的有一个就是我们的16号的一个宵夜。买宵夜呢可以免费观看我们的石海的一个景点买宵夜的话可以免费观看石海长歌的一个就是表演。5岁不到1.2米的宝宝也是不用买交通票的，1.2米和1.2米以下的它是可以免交通票的，小朋友都是免门票。你拍了5号和3号链接，坐车到哪个门口呢？你拍了5号链接和3号链接的话，坐车，你们导航到我们的后山。你要坐车来的话，可以直接到后山门口。后山门口的话方便一下。浦东区推荐一下吗？浦东区你随便买一个都行呀。浦东区的话就这边都是浦东区，你看一下。这个都是我们的浦东区有那个 ABC 有 ABC。